下巴这样，脸上这样，额头这样，千万不要用这个大麻叶泥膜，我怕朋友都认不出你。皮肤差想化妆盖住是没用的，用这个清洁泥膜可以有效的吸附毛孔里的垃圾，残留彩妆也可以轻松清洁，质地非常的柔和，不会刺激到皮肤，过一段时间就可以明显的看到黑头全出来了，而且轻轻一擦就可以带走残留污垢，这下轻松养出初恋脸啦。现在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就可以快速下单购买。下巴这样，脸上这样，额头这样，千万不要用这个大麻叶泥膜，我怕朋友都认不出你。皮肤差想化妆盖住是没用的，用这个清洁泥膜可以有效的吸附毛孔里的垃圾，残留彩妆也可以轻松清洁，质地非常的柔和，不会刺激到皮肤，过一段时间就可以明显的看到黑头全出来了，而且轻轻一擦就可以带走残留污垢，这下轻松养出初恋脸啦。现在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就可以快速下单购买。下巴这样，脸上这样，额头这样，千万不要用这个大麻叶泥膜，我怕朋友都认不出你。皮肤差想化妆盖住是没用的，用这个清洁泥膜可以有效的吸附毛孔里的垃圾，残留彩妆也可以轻松清洁，质地非常的柔和，不会刺激到皮肤，过一段时间就可以明显的看到黑头全出来了，而且轻轻一擦就可以带走残留污垢，这下轻松养出初恋脸啦。现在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就可以快速下单购买。下巴这样，脸上这样，额头这样，千万不要用这个大麻叶泥膜，我怕朋友都认不出你。皮肤差想化妆盖住是没用的，用这个清洁泥膜可以有效的吸附毛孔里的垃圾，残留彩妆也可以轻松清洁，质地非常的柔和，不会刺激到皮肤，过一段时间就可以明显的看到黑头全出来了，而且轻轻一擦就可以带走残留污垢，这下轻松养出初恋脸啦。现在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就可以快速下单购买。下巴这样，脸上这样，额头这样，千万不要用这个大麻叶泥膜。